拖延者没了导致什么导。剩一个位置出来，应该是 KBG 会打，有所忌惮。泰坦也摁了。我预感泰坦这未来一段时间内应该都是非班弃权了，设计师可能要对他动手了。今天这两场泰坦都太 OP 了，嗯，要伤害有伤害，要控制有控制，确实要动手了，因为。龙王一个天赋，对吧？你想想那个还是有团战的一个画面太美。Is a rare， 感觉玩到鳄鱼就是有那种就是鳄鱼打一切的感觉。嗯，建模。这样看一下 KBG 的辅助位吧。龙王加酒桶。
吸血鬼和对面的龙。哎，啊、嗯，所以今天才能看到你如此的深恶痛绝。对，主要龙王我自己也去玩了几把，然后我一玩龙王就不对劲了，对面八发选个永恩，就永恩这英雄是龙王克星，我发现龙王就打谁都能打，就是打永恩感觉打不了，前面对线就还能喷两下，就等到这个永恩到了一个五级有大招之后，就瞬间感觉压力吊起来玩耍。主要龙王还是比较怕那种能直接贴到脸上的英雄的，再加上永恩这种又可以就大招去做一个那个控制抵消，而且再加上现在就树桩又都是那种特效流，地剑给你整个智慧默认，你就感觉打不动了，喷也喷不动，回去先整个智慧默认，再整个。第一次交手输了，也不用说像之前一样还要等到季后赛。没错，也感谢各位粉丝啊，期待一首鳄鱼的发挥，今天这英雄一直在被封锁。然后打建模前期还是就建模压力挺大的，但是这把我注意到 KG 是带了一个征服者，他没有选择带一个强攻，这个我还挺意外的。中路龙王的线权还不错，一直给他压力。二级了之后，把这个红，很凶啊！先把这个闪现用掉啊，这样的话就不停刷新一个海格斯闪现，但是这个消耗的有点少，他主要是为了把闪现用掉。哎，怎么不太对劲啊？这画面有点被欺负，有点被拉扯了。吸吧，反正我喷完了回家了，回家了。然后等一下二技能再上线。对，还是比较赖的，就这英雄不跟你交流。这把你别说，这龙王叠到后面右边还真不太好处理。哦，龙王出来了。地图短，地图小一点，对龙王也是有加持。赶路快嘛，毕竟是啊，基本上不会亏兵。大唐就为了马上升五。人马四级啊，哎，哦，没了，但是能换。哎，这波怎么？哎，还是个塔杀，那完了呀！这边小张好亏啊。是啊，主要刚才也没注意，就是怎么跑到那个位置了，小张。位的节奏也来了，下路。好和平，这把就是属于大唐最为熟悉最为喜欢的那种节奏，就是第一波跟自己家的人打配合，然后在没亏东西的情况之下拿到人头。哎呦，上路这兵家必争之地谁都不想给，兄弟真有意思。不行了，给你给你，打野来了，恶火初恋拉不太回来，有闪现骗了人马一个大，怎么转了个蝎子。现在我觉得对于 KBG 来说还得再发育一会儿，这段时间是进入到人马一个强势，
那两边这么玩的话，感觉安然就玩的好爽呀。就右边这两个人想杀他，其实伤害也不一定够，而且发育到后期我还比你强。对，上路又想来二二三四再来一次，这把就针对小张，但小张现在有忍者结啊，没那么容易死的。这两个人如果有点燃的话，应该是能杀的。下路的话 ，Nova 刀，哎，刚说完，刚说完，感觉这对线还对的挺好的，没出什么事，也就那样吧。毕竟下路现在对线想出问题也挺难的。对，那这么看了一下，这版本还是主要看中野。哪个版本不是呢？但之前我觉得下路还是挺有说法的。上个赛季下路是可以 C 的。对。这赛季目前看下来，还得是看上半区。张哥这建模感觉对线打的是真可以啊，但我觉得也跟这鳄鱼没带这个强攻有关，带的是个小斧子。讲道理，带强攻前期建模换血是很难换得过的。嗯。主要征服者，你这个对线基本上触发就叠不起来。哎，龙王这英雄清线真的是太快了，三技能巨兵，他拒绝跟你无限就是任何沟通。这把 KBG 是率先换到了上半区啊，前面也聊到了，就是现在谁先换过来把这个蝎子一拿，其实能吃一波小肚疼。这玩意儿相当于算是一个小峡谷先锋，嗯，也是五分钟的时间到了，但这波没吃到什么肚疼，这波主要没兵，直接蝎子直接自己扛塔了，肉身扛塔被杀了，塔给打死了。小龙全部都在包，不想开，不想给。这波已经是残了，开有一个加里奥斯大招蹲下来了之后想要去秒一下，但是第一时间伤害不太够，而且龙哥这边硬拿龙，但自己怎么办？大唐一丝血能跑吗？交闪现过来，但有一个大鳄鱼，卖了，算了，一个人头换掉的，换条龙，看这个先锋能不能守住。这个先锋如果守住了，那就是大赚。这先锋应该对面反正也不敢拿，就再等一波。那感觉 KBG 挺赚的呀。嗯。这先锋还能再跟对面接一波。张哥忍不了了。哎，但是侠太灵活了，直接一个倒钩把他勾住了。很细节。根本就没有想跑的事儿。对。回身应战，反正家里要离得很近。魏爷已经从玄虚里出来了。那这样的话要继续来动这个先锋了。是的。就先锋必打一波，泽利先回一波。必须得来争了，这先锋的话必不能放。鳄鱼也先过来了，吸血鬼没来啊，但是根本进不来啊，先锋已经要被打掉了。给了，吸血鬼不来了。双资源的一个开局。这开局感觉诺瓦有点崩盘呀，自己这阵容本来就是做事能力就不强。你不信邪，选个吸血鬼出来做不了事儿啊！但是先锋得赶紧用了，嗯，马上七分半，没度层了。哎呦，这是一号技能先咬冰上了。魏再往下面去走，但这个还是要赶紧放，哎，回中了，还是得往中路放。加里奥在负责赶人。哎，三闪炸回来，交闪了、哦，反应还是很快。先锋撞出去，在筑城消失的前一刻是把这个钱给吃到了。嗯，这波有惊无险。上路也一直在给压力啊，感觉这个剑魔一个人在塔下也是一直在挨打。小张什么时候受过这个气啊？是被一个侠给制住了，开起来！哎，有天赋，砸下来了之后，这波人头轻松到手。来了呀，咱们前面聊到了那个 combo， 嗯，对吧？魏大招配合龙王一个大招，甚至还带一个加里奥，中塔直接拿下。这感觉这谁中了这招，直接改名叫击飞。击飞，哎，上路要单杀了，兄弟，还好拉回来了。我感觉没舍得交闪呀，交闪也杀了。哦，但张哥还藏了一个屏障，嗯。张哥还是挺沉得住气的，勾引你一手，
不过这一来一去，这经济又5000块了，感觉现在这个他们两个队好像就是优势局巨猛，对，就是劣势局哪边一优势了，这经济瞬间就4000-5000。但感觉也跟他选的阵容有关系的，就是两边谁选前期阵容的时候，谁就能打出来效果。但你只要但凡动了一点点想拖后期的心思，一定不行。而且这龙王现在冰杖一出，对于右边所有人来说都是一个限制呀。主要你看右边英雄全是那种跑步进场，嗯。冰杖一拦，再吸一下。对，不管是三技能那个立场，还是一技能在那持续给一个减速，都很烦。眼上回了，下一条龙40秒，这把还有一个龙魂的压力啊，龙啊，这龙团也必须得来打，这是最难受的，不然的话还能发育拖一下自己这个双 C 后期，上路要抓到了，顶住，闪现，咬住，感觉要交死亡闪了，这波直接 DF 二连。白给，但是鳄鱼至少也交了。但是马上要刷龙了呀，这波剑魔把技能交完了，这龙团我感觉没法打了。这本来其实也机会比较渺茫。就张哥是懂的，就这波我被抓了，把队友给劝住了。你们就别接了，等着第三条小龙的时候，我们一招定胜负。队友说不行，必须得接。队友还是来了。队友说不接玩不了。开始动了，应该是冰杖恶心，人马冲到位置飞，位置很好，死了一个大招，龙王大招给空了，但正面的话扛不太住了，人马先倒了，但龙王也被处理掉，看一下这条龙是谁的，龙也是被捅下来，龙是直接被 KBG 拿到，但是这波团是由诺瓦打赢了，打赢了，主要这波人马开的有点好啊，第一时间泽利那个位置也很舒服，感觉是诺瓦自己的站位，就是不是他的开团和站位。相比的话就是给开团的人送了一个非常完美的位置，对，而且因为刚才上路抓那个小张是把大招用了嘛，嗯，这波团位置没大了，而且安然九这波这个大招放的确实有点粗糙，他是太粗糙了，他是给封了一个左位，因为位没大所以导致他大招也不是很好放，他这波也没有天赋，看一下你看两个 C 位聚到一起，有点像那一波的雷欧娜大招，对，有没有印象？龙王这波直接死了，只能说未死之前还是把惩戒给用出来了，对面没打野。那现在其实就第三条小龙给到的压力就会很大了，能接受吧？虽然说经济上是亏了2000，但是把这条火龙给吃了，龙魂还是更为关键。我现在这个中塔屹立不倒呀，是啊，没节奏，没怎么掉血，这中塔掉了一点点，这把节奏相对来说还是比较慢的，又想抓小张，已经锤出来大灭了，那大换大也不亏啊，是啊，现在应该还要再拖个2分多钟，等第三条吧。大龙其实都动不了，但中路现在 KBG 有限权，优势比较小。哎，这大招炸回来什么意思？队友来了，但是漫天飞雨只躲了一手，龙王天赋砸下来，只砸到一个辅助，但是杀一个辅助是没什么问题的。往后面去走，想追一下，但是持续的给到一个减。小张在后排，哎，天把红猎物上来，直接把泽利给秒了，那这样要动大龙了。哇 ，KBG 中期是突然发力，确实，但是状态稍微不太好啊，稍微有点差，主要是有个眼想蹲一下。哇，剑魔张哥来点子了，直接逼了一个闪，但反手自己怎么办？张哥能走 ，Sky 可以救一手。但是龙怎么办？龙没了。那游戏呢？游戏好像也要没了。确实。主要龙王那个位置一个大招把人全给驱散了，没有人敢去救这个辅助。嗯，吸血鬼把帽子给买出来了，下一波团就看这个吸血鬼了，看能不能拖一下这个大龙 buff 吧。但是对面俩金身，
这吸血鬼真的好用吗？目前来看的话，吸血鬼还可以，而且两个绝境制裁103，你也不能说有问题，对吧？这对面这个龙王也就113，嗯，看看能不能打出来效果吧。下一波能不能找一个那种三闪进场的一个角度？哦，九董要来了，先顶一肚皮，哎，反手自己要死了，杜老虎的已经没了。这龙王吸在原地，属实是恶心了点。主要是现在的法爆有了，感觉喷人有点痛啊。确实。马要来了，但是被拦在了原地。先找谁？谁也不找了，回家了。防御塔，找防御塔，找防御塔。我这被龙王喷烂了呀，兄弟！下路也已经拆掉了，这直接中下两路。回家补个状态，出来再吃个龙魂。嗯。炸了，炸了，炸了一波，8000经济差距。我只能说现在诺瓦巨后悔，这把没搬龙王。其实他把吸血鬼拿了，搬个龙王，我觉得会好打很多。嗯，主要是他们两局，一局放在外面左一，就是对线好打；另外一个龙王对发育比你猛。对。所以这吸血鬼你先抢的意义是啥？我还是没搞懂。他可能觉得也没，他可能也不是抢，他就是先出让队友看一手，有没有道理？嗯，就让队友去 counter。行。哎，酒桶又被打断了，完了，这位置亚米又给机会了，但吸血鬼侧翼切入还可以，直接找双 C， 三技能再爆一下，但是有一个魔法护盾啊，加辽英雄盾救了 AD 一命，双 C 都溜出去了。而且龙王直接隔墙喷死了吸血鬼，星斗姗姗来迟。面的话，小张大灭时间已经是结束了，持续的在被做拉扯，再一个倒钩。原地的张哥走不掉了，再来一记强攻红拳了，不需要龙魂了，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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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把结束的好像更快一点，才15分多。是，现在星斗一个人没大招的，被龟给留住了，最后开一个神仙鬼板甲，能不能回到泉水？回是回去了，但是阻止不了拆家呀。那我们要这一波结束 ，KBG， 恭喜 KBG， 2-1，2-1拿下，而且是在先失一局的情况之下，让一追二。嗯，我只能说2-9说的没问题，好吧？没问题，他们还是确实实力在，是在。原来这个慢热跟以往的赛季不太一样，以往赛季可能是打个几场，现在是打个一小局就够了。是，再次恭喜 KBG。而且感觉今天赢下来的队伍基本上就是我只要拿到前期的阵容，打出前期的节奏才能赢，就一点机会也没有。就你只要想拖跟我拖后期的，没机会。就你发现真的一点机会也没有。这把其实还算比较好，就中期那波龙船还算打回来一点，打回来一点。但那也得是两个 C 位暴露在非常不安全的位置，给人马一个特别完美的开端点。对，而且不得不说大唐这个位，不愧是招牌，招牌中的招牌。这把这个位，我觉得虽然我没票，但我给他上一票。没事，我们一起。主要是他这个位在前期对于边线的针对，然后对于小龙的控制，然后每一波在追击的过程当中，对于自己残血，就是他进场了之后他能活着出来，我觉得这三点就是足以说明他对于血量的计算以及伤害的把控。是第一波去上路直接越塔把张哥给弄了，然后最关键的中路那波，你就是大龙节奏那波也是突然一个大，没想到，因为他前面那波可能都作为这个Nova 这边可能是张哥也爆了，就是位置没大了，他那波位第二个大招直接撞好了，撞好了，然后突然回头一个大，嗯，泽林也没反应过来，这个鳄鱼加上位的组合效果打出来了，然后位加上加里奥的团战效果打出来了，对，加里奥其实团战起搏也挺关键，最后一波如果不是加里奥英雄登场给双 C 刷了一个盾的话，那个侠都已经侠应该是必死了，那位置就是靠了那个盾顶住了。这把 MVP 你觉得中野？那肯定是给野啊，还是野，嗯，这把说实话中路就正常发挥，正常水平，正常发挥，嗯，其实还是挺糙的，他的几波团打的，我们就在暗示嘛，啊，他这个龙王还得练，有些地方的站位不太细节，就是你比如说被剑魔频频打出闪现，其实打那种资源团，我感觉龙王不能直接先进到龙坑里面，你得就在外面在那边卡位置，就像自己比如说玩博文玩多了嘛，哎。想直接进去就直接跟对面白刃战了是吧，直接开解，但龙王确实不能这样，因为他有几波暴露在外面的话确实给对手找到了机会，只不过是因为局势比较好，对，然后对面的吸血鬼呢在发育也一般，对，对对面上发育也一般，嗯，所以说后续还可以再观察一下，还可以再观察一下，确实，但是这个位
咱们的建议就是说，虽然版本更迭了，但是如果你真的怕的话，还是可以搬一下。对，而且这把这个阵容的一个化学反应很好，就这几手互相之间技能的一个组合，就让你感觉右边没办法，除非说你是买一个金身，就未第一时间上来锁你，说你开一个金身，是，要不然就，要不然就真的就是就只能放一个点走，下不来。而且我感觉他这个位加上龙王的 combo， 这一局打到后期的时候也有，就或者说是小技能的组合吧，就龙王在底下吸一下，然后位直接轰拳轰上去，然后不需要，都太脆了。你会发现那个位把人击飞起来，龙王一个三技能一技能喷两下，那个人死了，那是个酒桶，呵呵，几次都已经脆成那个样子了，可想而知别人。而且龙王确实打肉速度很快，是的，不会出现那种打不动人的一个情况，拆解能力很强。嗯，这一把给我们演示到了，然后也是拿到了这一赛季 KBG 的一个首胜。怎么说呢？今天这几场看下来，今天的两场 BO3 吧，其实反映了当前版本的一个比较流行的趋势，就是你打前期就行了，基本上不要想着往后期去拖，然后前期谁比较猛，然后把那一套拿出来就 OK。是，今天表现最好的英雄应该就是泰坦，对吧？对，没问题。嗯。表现最好的英雄泰坦，然后你再往后面看的话，其实什么组合技鳄鱼加上位这种组合拿出来也很好用。对，但鳄鱼就放出来一把嘛，而且这把有一说一，跟鳄鱼其实关系也不大，就没啥关系。就这把其实张哥对线打得挺好的，鳄鱼对线满头大汗，但是没办法，人家有队友啊，对吧？人家打也来得快，也就起到了一个辅助性的作用，嗯，帮了个忙。而且蓝色方确实搞上路也比较好搞，嗯，我觉得这把就是 KBG 始终节奏都是要快诺瓦一步，对吧？打野我先来上路。第一波节奏是我发起的，然后我双人组先换到上路，对吧？第一个蝎子也是我来召唤的，没错。来吧，看一下赛后数据面板，这把是结束最快的一局，15分40秒就结束了，这把确实有点快。输出最高点是泽利的，对，泽利前天比龙王稍微高了一点点，高了三。